好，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们开始我们今天那个传道。我们今天主要讲的是那个我们的耶稣上帝，他是安息日的主。我们今天要读的那个经节是马可福音的第2章23节到第3章的第6节。我们每个人都会觉得说，现在我们每个人的休息时间好像很少，我们每个人的那个生活的压力好像都很大，然后都永远觉得自己放假时间不够。我们在现代的社会里面，很多国家政府一般都会为那个劳工，就是让我们每个工作的人员都有一个固定的假日。但是我们有固定的休息的时间，我们都没办法得到真正的平安或真正的满足。像那个有人那个放假的时候，甚至回家睡觉的时候还要 on call， 就是那个公司只要随时有通知的话，就要马上回去上班，都没有办法一个真正的休息。然后或是放假的时候，我们都会担心说下个礼拜工作的事情，或是我们是还有什么事情没有做好。所以让我们的那个身体，还有让我们的灵魂那个疲惫不堪。那我们那个马可福音的作者，在这几个章节里面，我们要告诉，耶稣那个时代的人，他们那时候看待耶稣，还有那时候他们在安息日上，他们的那个休息日有什么样的冲突？然后透过这些矛盾，我们更可以明白耶稣的身份。那请大家看手上的周报，然后大家请同声开始跟我念。马可福音第2章23节，耶稣当安息日从那地经过，他门徒经过的时候，掐了麦穗。法利赛人对耶稣说：“看哪，他们在安息日为什么做不可做的事呢？”耶稣对他们说：“经上记着大卫和跟从他的人缺乏饥饿时所做的事，你们没有念过吗？当他养以利亚高做安息日的时候，怎么进了神的殿，吃了陈设饼，又给他的人吃了？这饼除了祭司以外，人都不可吃。又对他们说：安息日是为人设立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设立的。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好，那我们继续念的第3章。耶稣说：“基督在那里有一个人枯干了一只手，众人回答耶稣，在安息日医治不医治，意思是要控告耶稣。耶稣对那刚干一只手的人说：起来，站在当中。又对众人说：在安息日行善行恶，就命害你，哪样是可以的呢？他们都不作声。耶稣怒周围看他们，忧愁他们的心刚硬，就对那人说：伸出手来。他把手一伸，手就复了原。法利赛人出去，同西律党的人商议，怎么样可以除灭耶稣。在那个耶稣那个时代，传统的那个犹太人，他们对安息日的定义就是，我们在出埃及记的第20章，然后我们和上帝立的约，10诫中有一条就说，我们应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6日劳碌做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要向耶和华，你上帝当守的安息日。这一日，你的儿女、仆人、婢女、牲畜，并你城里寄居的客旅，无论何工都不可做，因为6日之内，耶和华造天地海，按其中的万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华赐福与安息日，定为圣日。然后，因为我们注意到这句话，就是因为那句你何工都不可做，所以在耶稣那个时代，那个犹太人，他们那些一些律法师和一些比较高级的那个犹太人，就是他们的那些法利赛人。然后他们就研究了研究有39种动作不可做，包括走路，你在那个安息日走路有规定的步数不能超过，还有那个耕田，
修理东西，然后挑担子，然后很多都不行。那些法利赛人和文士呢，他们每天走在路上，因为他们犹太人的地位非常高，所以他们走在路上都注意有没有人就是犯了这些规定。那些法利赛人文士是为了什么？认为耶稣说，看啊，他们在安息日为什么做不可做的事呢？是因为他跟他的门徒掐的那些麦穗吗？不是的，因为那个生命记告诉我们，如果你站在你的那个邻居的那个禾架，就是你站在那个邻居的那个田园里面，如果你是真的是肚子饿的话，你可以用手摘一些麦子来吃，但是你不可以用镰刀去割，然后也不可以把它装在那个锅碗瓢盆里面，因为他们手上那个掐捻麦穗，还有那个做饭这个动作是不可以的。但是因为那个做饭，在那个犹太人的安息日里面，只要明天是安息日，那明天吃的饭都要前一天先准备好，然后你不可以当天做饭哦，这样是那个违反那个他们的律法。这些法利赛人，他们就在路上看人家有没有犯安息，就挑人家毛病。比如说今天看到杨德，他今天走超过规定步数不行，哦，这要处罚。或是有人那个什么，在那个安息日的时候搬东西，从一个地方搬到另外一个地方，然后又挑担子的话被他看到，哦，那也是不行的，因为他们有些很严格的规定。其实这些那个法利赛人跟文士，他们可以请耶稣他可以请耶稣和他们门徒到他们家里来吃饭，但是他们都没有一个人这样做，他们反复在路上注意人家有没有犯这些有的没有的规定。然后还讲到就是那个耶稣的祖先，就是他们犹太人很有名的国王大卫。大卫是他们那个在犹太人时代，他们觉得非常伟大的国王。然后那时候犹太人就是以色列那时候的版图也是达到一个很大的版图。然后在大卫那个时代，因为大卫蒙神的祝福，所以那时候的以色列算是一个蛮强盛的国家。但是大卫在成为国王之前，他被那个扫罗，就是前任的国王追杀，因为扫罗杀死千，大卫杀死万，所以他就嫉妒大卫，都想要追杀大卫，所以他派人去追杀大卫，然后大卫来不及，因为人家来追杀我们，他知道消息就赶快逃走，然后身上什么东西都没有带，就跟他几个那个随从就跑了，然后跑到大祭司那个亚比亚那边，然后因为他们跑了好几天都没有吃饭，因为你是逃跑嘛，身上根本就不可能带些食物，所以说他们已经饿了好几天。但是他们的大祭司，他们的祭司亚比亚就给他们吃了，这在那个犹太人传统的律法上是不可以的，因为陈设饼这个是献给神的，献给神之后只有大祭司可以吃，这个是犯很重的律法。但是他们认为说大卫他的地位高过祭司，因为他是受膏者，他是犹太人那个君王，所以说他们不敢批评大卫。而且注意哦，不只是大卫吃了，如果大卫吃了就算了，他身边的随从都一起吃了这个陈设饼，这是献给神的。所以他们不敢去批评大卫，但是他们敢去批评耶稣，他们敢去批评一些我们这种平凡的那个老百姓。所以说那个耶稣告诉我们，安息日是为人设立的，人不是为了安息日而设立的。我们的耶稣是安息日的主，耶稣是上帝的儿子，他是受膏者，安息日归给他，他当然可以吃啊，因为我们与神同在一起，所以他身边的门徒也是可以吃，因为我们的神喜爱连续，不喜爱祭祀。这写在那个何西阿书里面。第二个故事呢，就讲到后来耶稣又跟他门徒进了那个会堂。那时候就是会堂里面都是会有很多犹太人，然后没有事情会在那边，然后会讨论一些圣经的传统旧约的一些事情。然后那边有一个人呢，刚护了一只手，他可能就手肌肉萎缩了，整个手都缩掉。
然后根本没办法工作。然后这些法利赛人跟文士就开始又要抓那个耶稣的小辫子，他想说，耶稣啊，那个我们今天刚好是安息日，我们就看你在今天要不要医治这个人，因为他们那时候根本就不知道耶稣他是上帝的儿子，所以说他们以为那个耶稣只是一个一般的医生而已，因为他们觉得耶稣的工作就是医治病人。因为在安息日里面，你不可以做你平常的工作，因为在这一天安息日，他们犹太人规定都要休息，所以说他们都要赶快抓那个耶稣的毛病。然后耶稣就对那个人说，对那个刚刽之手人说，起来站在当中。然后又问，因为耶稣是神，他知道他们的心里都在想什么，因为他们心里都有一些很不好的那种念头，所以他对对他们说。在安息日行善行恶、救命害命，哪样是可以的呢？他们连这种简单的问题都不可以回答。我们正常有那个正常的想法，你都知道，做好事当然是好的啊。但是因为他们被律法束缚，他们不敢违背律法，他们觉得说，我们那个什么犹太人就是很伟大，我们法利赛人更是在这些犹太人上面更是高高自大。他们很自满，他们觉得说，我不可以跟你们一样，就是说犹太人跟我们这些一般的那个外邦人就是有所区别，所以说他们都已经被律法控制住了，他们不敢回答这个简单的问题。我们正常人都知道，当然是在安息日里面做好事，当然是可以的。所以耶稣很生气哦，耶稣很生气瞪他们，然后他心里很痛苦，因为他知道这些人的那个心态都不是很好，忧愁他们内心刚硬，就对那个人说：“伸出手来。”他把手一伸，那个耶稣就医治那个人。然后这些法律上当然很生气，他们就跟那时候另外一个党派的，就是他们那时候有掌权党派希律党的，就是跟希律王同一个党派的那些政治人物跟法律上，他们就联合起来，联合在会堂外面讨论，怎么样把那个耶稣杀掉。安息日是上帝给我们的礼物，它是那个做一个模范，做一个榜样给人家看。第一个安息日是上帝守的，他就是给人家一个榜样说，我工作6天，然后我就休息1天。在律法下，不愿意休息的，就是不愿意信靠神，然后就是靠自己的能力，想说，反正我就能力好啊，那个礼拜6、礼拜天大家都要休息，我就多去上班啊，多赚些钱。这样的话就是靠自己的能力，就不是真正的信靠神。然后对神有信心的，就是说他愿意信靠神，因为他相信那个上帝会给他祝福，所以他愿意在礼拜6、礼拜天休息，然后表明自己对上帝的信心。然后安息日呢，是为了礼拜神，是为了赞美神。像我们那个现在都是会在一起，然后赞美上帝，会一起唱诗歌，会一起那个赞美神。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安息日，我们也是为了别人。安息日呢，我们更应该帮助别人。如果不要因为那个律法的原因，就说不要受限于律法，因为律法都是为我们设的，不是为了律法设的。上帝他一开始做一个安息日，是为了给我们的一个榜样，让我们不要大家就是一直工作，然后过劳死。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礼物，为了给我们一个礼物，在这一天，我们不只要敬拜神，还要更要帮助我们身边所有的人。我们看到那个创世纪的第2章第1节，我念给大家听。创世纪第2章，天地万物都造起了，到第7日，上帝造物的工已经完毕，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安息了。上帝赐福给第7日，定为圣日，因为在这日，上帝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工，就安息了。我们注意最后一句，因为在这日，上帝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工，就安息了。他们犹太人都会去解律法，他们想说，第7日那我们就什么都不要做，但是他们没有真正意识到，上帝
他停止创造一切他的工。上帝有在那天停止所有的工吗？我们想怎么可能？那这样每个礼拜六、礼拜天，那太阳、星星都掉下来了，地球都不转了，然后太阳也不发光了，怎么可能呢？所以说他们曲解律法，因为在圣经里面只说上帝歇了他一切所创造的工，所以说上帝是在这一天开始休息，就停止那个造山造海，然后造动物造人什么的，就在今天休息，然后没有说他停止做一切的工。所以说他们这些犹太人就是一些曲解律法，除了那个十诫，就是那个上帝在那个西奈山用写在石板上那十诫以外，后面的那个什么生命记啊，一些都是后来那个以色列人加上去的，因为就是他们要在这个律法之下定一些更细的规则，让人们去遵守，就是在那个律法的框架里面，限制住，因为那时候那个我们的救主耶稣还没有来。如果我们每个人都愿意跟随耶稣的话，以耶稣为榜样，就会在安息日得到平安。我们就会像大卫他身边的勇士，因为耶稣就是我们的大卫，我们跟着上帝在一起，所以说我们跟上帝在一起吃成色饼，我们就不会饿死，就会有一起得到平安，然后我们就会担心，我们就会得到安息。马太福音第11章28到29节，然后他说：“凡劳苦重担的，都可以到我这里来，就是你们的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恶，学我的样式，这样你们就必享安息。”我们的那个耶稣是安息日主，所以说他有权利管理那个安息日，他也是赐给人平安的。他喜欢人家那个在安息日里面休息，然后不会受到这个安息日的束缚。我们那个天天活着就是为了得到一个平安，得到一个安息。每天那个东奔西跑，跑来跑去，就是找到安息。因为安息是跟上帝有关的，没有耶稣我们就没有安息。一个人没有经历神，没有享受神，没有争取神的过程，我们就得不到安息。我们接受耶稣，相信主耶稣，我们就得到安息。因为主耶稣他是安息日的主。今天讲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那么开始我们开始唱歌，我们开始接下来的唱赞美诗。哎呦，不然我给你签到。你的讲安息日讲你的如3月拢袂使做，你是创世纪的关。没有，这是那个什么写在那个出埃及记里面。出埃及记的第20章。你敢不敢去念一遍翻译？好，没有问题。稍等一下。对，我记得清。安息日是几日？安息日号是礼拜迄上帝话记伫出来一日，对。按伊安怎写？原文安怎写？那个我念给你们听啊，稍等一下。按那个出埃及记的第20章第8节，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6日要劳碌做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华你上帝当守的安息日。这一日和你的儿女、仆婢、牲畜，并你城里寄居的客旅，无论何工都不可以做，因为6日之内，耶和华造天、造地、海和其中的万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华赐福于安息日，变为圣日。就是记在那个第20章里面。歹势，我遮用台的时间。没有关系。迄个伊迄就是写嘛，重点伫遐嘛吼，讲啥物代志拢毋好做。对。即摆啥物代志拢毋好做，煞即摆煞甲伊，迄可能像阮这是迄个中文翻译过来吼，到底个原文咱怎咱毋知影吼。伊意思就是上帝话，意思就是讲。你若去叫咱讲爱做拍拼做工课，袂使平常吼，迄有啥？对。若去请神仙工作，第7日你就是爱叫咱3月拢毋好去做啊。对。
迄原来迄个上帝话意思就是讲，你若去做拍拼做，到第7日你就是尽量爱来叫啥物代志就。对，这个是好的。哦，但是你也看过落来遮个例嘛吼，耶稣伊安歇日医病的人，意思就是讲，迄个安歇日甚至人足枵啊，着枵到底尾足无法度啊，伫安歇日。对，你就说或者快不到，你不能去吃东西，不能去吃橙色饼或者去做饭。这律法内底吼，犹太人甲即个吼，迄个啦，迄个讲较坦白的，迄个钻进牛角尖里啊。对，他们就是。迄个扩大迄个无限上纲，讲啥物拢袂使做，若讲啥物拢袂使做，但我讲较粗鲁的啦，无含放屎嘛袂使放啊，对不？哦，对不对？讲较粗鲁些，咱先就是非常夸张。咱人迄个，因为上帝疼咱人嘛，咱人的性命无价，生命无价嘛。对。咱迄个生命无价，所以迄个耶稣是道成肉身的神嘛，对吧？对。你看一个人，都形容这边手枯大遐艰苦啊，你伫安息日竟然会，耶稣竟然会见死不救嘛？不可能嘛，对吧？因为生命是最高价值啊。对。所以讲迄个，其实咱人定的这个法律吼，有关吼，有时候也会走进死胡同。就是跟真理嘛，会就是本来是利益都是好的，可是后来被他们拿去说改了。上帝意思其实原意是好的，但是伊无无限上纲甲即个情况。这犹太人吼，甲这无限上纲，因为我捌以色列，因甚至讲是电梯的地，迄落迄无挡拢袂使，迄拢伤过行。就那个太夸张了。因为上帝有我。他们的律法什么不可杀人，他们却是杀人啊。对啊，不可杀人，真的就是。他是借杀害耶稣啊，不是杀人啊。对啊。所以我刚刚有念那个创世纪第2章第1节那边，就天地万物都造起。不过耶稣被杀嘛，上十字架，那个是上帝神整个的救赎计划。没有那个也不能够说这样，因为那个是神的救赎计划。对，那是在上帝的计划里面。那个是人类的救赎。它是在上帝的救赎计划，因为上帝是对人的爱嘛，所以他让他的独生子走向十字架，流出他的宝血。对，那个是整个神的对人的救赎计划，因为上帝的救赎计划就是充满了神对人无限的爱。对。谢谢你啊。不会。因为我对这个有时候读圣经有时候读了都会忘掉。因为你今天针对这个 topic 你深入去探讨所以我就是拜托你帮我读圣经啊，好，谢谢卢医师。没有什么不好的意思谢谢你啊。不会。就说因为他们都曲解律法，因为上帝失了他一切所创造的功，但是创世纪并没有告诉我们说上帝停止做一切功。对，大家都想不可能嘛。包括那个什么太阳星星都在礼拜六休息。上帝拢免搁管啊。对啊。顾在因啊。就随便你们拿下干嘛什么拢免管。对啊，所以这怎么可能呢？所以说那些犹太人都曲解律法。所以我说，除了那个十诫以外，就是那个摩西在西奈山上面领受那个耶和华的十诫那个司法上面以外，剩下就是说他们会针对这十诫里面去多做一些什么比较严格的一些规定。谢谢。那我们那个开始再唱2首歌，然后再做那个一个结束祷告，然后我们请杨德上场。对，谢谢。我唱2首好了，就那个安静，因为安静这个跟我们今天的主题有关。那还有那个唯有主爱是充满在我们的心，因为耶稣跟我们在一起。所以我们就唱2首歌，那我们先唱安静好了。我们就唱安静跟没有主爱主的一起。我们先唱安静。那我们先唱安静。一次就好。对，这样子就好。
科比、杨德还有 Stay。那我们继续看周报，周报有那个本日金句，但是因为我刚去日本回来不小心打错了，对不起，所以那个是本日金句。那我给大家对不起，不好意思，因为那个他去这么快忘了改。你手若有行善的力量，不可以推辞，就当向那应得的人施行。这写在箴言的第3章27节。我们如果手上有力量的话，我们就应该帮助身边的人。好，我现在等一下做一个通知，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一个结束的祷告，然后到时候大家都一起休息聊天一下，然后就结束我们今天的敬拜。我们礼拜晚上7点有一个唱诗班，如果你有想要跟我们一起唱诗歌，觉得我们宝座教会的诗歌很好听，然后想要唱歌、好好学乐器的，就是你可以在礼拜2晚上的7点过来，或是你会什么乐器，你想要教别人的，我们都可以在礼拜2晚上7点的唱诗班开始。有什么问题？有什么乐器？基本上是吉他，还有那个电子琴。如果你会什么乐器，你也可以过来，然后交换，这样可以交换我们这样。古筝啊，对，古筝、琵琶都可以。我们不限任何乐器，都可以赞拜耶稣。我很喜欢跟那个古筝合奏一下。下次换琵琶，就不要弹吉他，弹琵琶。真的。对。还有我们礼拜6有一个免费的English Corner， 就是免费的英文教学班。如果你跟你的朋友、你的同学有想要英文变好的话，我们这边有一个 Jason， 就是坐在那边关绿色鸽子那一位，他是高师大英语研究所高材生，他要教我们英文。然后你如果有英语有不好的问题，都可以问他。然后那天礼拜6晚上还有另外一个凯尔，他是对话口语比较强的。如果你有想学英文的，都欢迎你们在礼拜6的下午的4点半，还有到晚上6点半这个时间可以过来，然后就大家一起进步，一起努力。那我们不止敬拜上帝而已，我们还可以一起学英文，然后大家一起进步这样，然后对大家的生活都会有好处。是很。他有疑问。有什么疑问？4点半到6点半，还是4点半到6点？基本上都会到6点半了，就看讲课状况。那原则上就是在6点到6点半之间结束，就是我有一个 range， 就说大家不会觉得很绑，就说每课都还没有上，那为了时间就拼命赶课，那大家就反而学不到什么。做一个缓冲。对，就做一个缓冲这样，就是这个时间就休息，那就不会那么赶，然后也不会教那么累，就大家有时间可以复习这样子。那我们大家低头一起做我们一起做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主啊，孩子们感谢你，主啊，谢谢你今天跟我们聚在一起，主啊，你就是我们最好的安息，主啊，我们都在里面得着了平安，因为我们已经看见你的救恩，我们跟着主耶稣，你就是我们的大卫，你就是您身边的勇士，我们一起得到平安，得到安息。亲爱的朋友，我恳请你们不要放过今天的机会，因为今天是得着你们安息的时候，是你们接受主耶稣做你们救主的时候。如果您愿意，请将心敞开，告诉我们的耶稣，耶稣，我愿意您做我们的救主，还有生命的主。主啊，求你把平安赐给我们，使我们在您里面得到真正安息。主啊，请你医治我们身边的亲朋好友，不管今天是有来的没有来的，主啊，请你都爱我们，请你看顾我们，都请你一起看顾他们，保守他们，请你让他们与我们一起在您里面得到平安。主啊，请你为日本九州那些地震那些正在受患难的日本人民，请你也看顾照看他们。主啊，谢谢你，谢谢你把你的平安把安息赐给我们，谢谢您的应许，感谢主，这是奉我主耶稣的救名求。好，谢谢大家。旁边有餐点，大家可以吃一下，然后喝下茶，谢谢。谢谢，谢谢，谢谢。